来，就这样哈，麻烦你。我甲大家分享，等咱一路看往往，即摆咱嘛看百几啊吼。咱有发觉讲吼，咱听往往伊一路咧讲神册吼，敢有讲了比咱阿钦遐咱电源师搁较深，那像嘛无呢？嘿啊，啊是安怎伊是往往伊？其实我要讲的吼，道理咱毋是伫咧道理顶悬去找讲伊外形外貌啦，迄毋是重点。是即个道理的顶悬，咱到底悟着偌济，做着偌济，这才是重点。假使讲咱若无法度甲即个道理贴用，契合对咱的生活当中落时，你搁读搁较济吼，都读破金刚经吼，我讲也无啥程度啦。啊，所以讲，伊才有讲过一句，伊讲。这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什么是道？什么是魔？其实道就是魔，魔就是道。人讲的烦恼即菩提啊，咱咧讲过随便的啊。道你行到遐，你迄个幼稚园的，咱迄小妹妹一定是爱读无无过，一定就是国语，过来就是英文，一定就入去。这就是魔，这就是道。咱爱不断的成长，就是不断拄着的考验，甲要晋升，迄就是魔。其实道也是魔，魔也是道，根本无道甲魔之分啊。只不过讲咱拄着这个代志，你想往往伊啦。假使讲伊咧甲即个因大翁讲即件代志的时阵，也莫拄着因新妇破病，即件代志敢会圆满？可能嘛袂圆满，因为一定伫遐走古话啊，对无？是嘛呢？啊，这就是上天上好的安排啊！咱就是爱照这个规矩，就是转机。这就是转机。你无照这个景来甲转落因，搁道理我伫遐走一年我看，嘛无啥好解。所以你看伊头尾哦，个外话，搁个话，三个外话，三个话，这嘛毋是一般人做会到。啊，咱经典啊，阮教阮囝，阮太太，因为有当时咧读书会煞吼，我顿下拢会小啊看迄个影片。啊，感觉看家己佫有对好改进无？想讲啊，讲话较紧啊吼，啊会较轻轻哦，我拢会小啊，家己拢会小啊。阮太太甲我看完了，伊就甲我讲，我甲你讲的，哪会拢大概拢共款啊？我讲啊吼，其实啊吼，你无感觉王永义讲的，甲六祖大经也是共款，甲你桌顶囥的即10几本讲的也是共款，道理就毋是咧听无共款的啊，是啊，你会共款。无不管什么朝代、什么年代的人讲的道理是安尼共款，就是真理。真理不变啊，真理是一，毋是两啊。所以真理一定拢共款啊。重点是咱看遮济册、学遮济物件，你到底用偌济啊？这毋才是重点，对无？啊，无当这啊，迄猴看册，迄工咱阿琴仔讲人拔竹山，邓惠平4点钟读煞呢，对，迄咱哪有法度，对无？是嘛？要看较紧的可能嘛有啦。但是，就毋是咧赶行的。准讲你也读的，拢无法度契用，无法度领悟着内底的道理。经典也是经典啊，咱也是咱啊，伊管咱啥物时代？咱是要了解讲伊是安怎处事，啊，即伊讲的即个方法，咱有法度摕出来用，套用伫咱生活当中，互咱人生甲伊共款圆满。安尼这毋才是重点，是吗？啊，所以讲，我看到这道甲魔，我是感觉讲，其实无道嘛无魔啦。道甲魔本来就是一体，毋是人，是一，毋是人。你行到某一个坎站，你就一定爱去国校，就一定毕业爱国中，国中就一定爱高中啊。这每一个拢是魔啊，是嘛呢？啊，但是拢是道啊，因为你过你的道就搁成长啊，啊，就搁来一个搁较大个，互你开始去学习啊。啊，你讲这叫做魔吗？互咱学习的机会，这是咱修道的正常人，这叫做魔吗？毋是啦。也是爱欢喜做哦，甘愿受面对咱身躯边的一切好，甲一切无好，一切顺甲一切无顺，这就是道啦，这也是条路啊。以上，嘿啊。